我今年应该是细心担当，对成员们无微不至的关怀，细心的观察他们需要或者是出现了什么任何的状况吧。我非常可以寻找到实验手册丢在什么地方，我会一直盯着它，把它拿着，不管它是不是在我的手里。眼睛，观众来打分吧。非常的理解任何一个人。林嘉伦同学因在治愈系友爱专业表现优异，现嗨放夏令营予以录取，望在此领域继续深造，保持嗨放。哦，谢谢谢谢。哇。